今天没有上课，因为今天礼拜六，对吧？今天礼拜六吧？今天礼拜六吗？嗯，今天礼拜六吗？对。我今天只有去练习而已。谢谢傅伟送的文手礼。礼拜十，好的。Hello，Hello， 徐阿北，午安，午安。午安。记得练习辛苦。我的脚快好了哟。
虽然跑步还是有点痛，但是我觉得快好。谢谢燕送的真情告白，想给大家看一个东西，这个东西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因为我的社团是健康管理，所以这个是来减肥用的，对吧？嗯，跑步。像是我今天只有跳舞，我没有走很多路，我就只有跳舞，然后把这个夹在身上，就按这里，它就会显示你今天走了782步，782步，嗯。理清的，好，对，这个计步器，对。然后如果你达到一天你要减肥的量，就是走的步数有达到，它这边就会有一个人，然后这样，耶，就是你成功了。然后我昨天走了10000多步。因为我昨天去学校走路，都一直在走路。我今天已经成功了，我一天只要走600多步，会不会有点太少？但是我成功了。然后如果你今天成功的话，它就会明天就会显示你可以吃，今天可以多吃几个布丁，因为一个布丁是热量是100。晨晨每天都有成功吗？我昨天才是第一天呢，因为昨天有社团，所以我昨天才开始第一天。昨天是第一天，第一天记走路走多少步。你爱吃布丁哦？我没有喜欢吃布丁，是下面会显示布丁，这边是一个布丁。这是一个布丁，午安午安 ，Hello 青湖，我觉得这个很酷，这样推出去就可以变一个夹子。午安，这个叫欧姆龙。欧姆龙，对吧？嗯，欧姆龙。谢谢不当不到兔送的星耀女神会员票。我今天有一点流鼻水，可能是因为。太冷，但是今天出太阳欸，大家有出去玩吗？好想出去玩。应该没有到感冒，就是流鼻水，因为也没有不舒服，只是有点想睡觉跟流鼻水。今天天气超好，早上还出太阳，跟大家说，我已经很多天没有照片了，因为我照片荒，就是拍不出好的照片。过去拍照，但就是没有拍到好看的。连假第一天一定哪里都爆满，我连假没有要出去玩欸，就是练舞练舞练舞。3天都练舞，春姐有拍，只是我觉得没有好看到可以发文，所以我只有发现动，你们应该有看到吧？春九那套很好看，春九那套的衣服是妹妹的，
妹妹的上衣，然后裙子跟靴子都是我的。那天我搭超久的，我是提前两个小时准备。可能喜欢练习练习，练习很累，但是我膝盖还没有完全好，所以也不能太过练习。我帮祖祖拍的也超好看，对吧？我超爱帮祖祖拍照哎。午安，午安，午安，午安。提前两个小时准备，对。提前两个小时搭衣服，我搭衣服搭了一个小时。晨晨练习剪妹妹的发型，妹妹是中分欸，我之前也是中分，但是姐姐说我有刘海比较好看，所以我就有刘海了。我拍的比祖祖好，我都把祖祖拍很漂亮，腿超长。刘海比较好看一点嘛。午安，午安。晨晨是很爱妹妹的姐姐。我妹妹摇头，我妹妹刚这样。谢谢小叶送的浪漫玫瑰。陈妹喜欢姐姐的刘海吗？条码。她说我刘海是条码哎，条码是很油的意思哎，但是我有洗头，而且我是每天都有洗，我又不是祖祖。刚刚练习的时候，祖祖就说，等一下下课要不要去吃寿司？然后我就说不行，我要直播。他约超多人去吃寿司，然后每个人都说刚好都不行。找一下看花多少钱弄的刘海，这是我自己剪的呢，免费。晨晨对妹妹好吗？当然对她好啊，我对她超好。她都没有在听我讲话，她都没有在听我讲话。没人要跟他去吃，不是没有人要跟他去吃，是因为大家都刚好今天有事情。因为我之前约祖祖，然后祖祖就说他今天不行，他要陪他妈妈。然后我每次跟他约的时候，他都说不行。然后他这次约我，我就说我不行，我要直播。Hello， 午安。不是没有人要跟他吃，最后他好像有约到，但是我不知道是谁。他是去吃寿司，大家都很忙，命中注定的安排。请妹妹现身说法，到底晨晨对她好不好？她点头啦。欸，你要说好。好。你说好。好。好，她说好。其实我觉得她只是在敷衍我。他不想跟我讲话。我也想吃寿司。妹妹不顾，妹妹不愿意相信姐姐对妹妹好。没有，她说好。她刚刚说好，现在说两次。好好好。对，三次。好好好。好好好。好好好，敷衍。
粉丝说你敷衍，赞。他回一个赞，就是超敷衍，没事，没事，没关系。越多次感觉越敷衍，对，我也觉得。午安，午安。妹妹有要选三期吗？哎，这是大家一直在问的问题。就说考虑，妹妹在考虑，也不能跟你们说。妹妹可以举例吗？晨晨平时怎么对你好？我觉得她不想说，对，她点头，她不想说，因为她现在只想耍废。她刚画画课回来，我刚练习完，然后就去接她画画课放学。犹豫就是想要报名了啦，考虑就是想要，想要就去报名。OK， 大家都想要你去报名。OK， 他说 OK， 希望不是敷衍。谢谢李真送的星辰，看来是想不到例子。没有，我对他很好。心动不如行动。姐姐常常请妹妹麦当劳，但请饮料而已。哪有？杨过在乱讲。我都请她吃三顾茅庐哎，很多次。怎么感觉敷衍几率很高？对，妹妹就是一个爱敷衍别人的人。哪有？就是这样，就是这样。好的，我相信晨晨，我也相信杨过。妹妹跟你抢通告，没关系。反正最后还是进爸爸的口袋里。对吧？有道理吧？这句话我怎么听的有点……通通都是我的，他进来你就可以名正言顺的命令他了。对，因为他在里面要叫我晨晨前辈，如果他甄选三期生，他就要叫我晨晨前辈，对不对？他给我一个很丑的脸，然后摇头，哎，是怎么样？没关系，等他上了就知道了。前辈姐姐。那这样妹妹就直接放弃报名，谁要喊姐姐前辈？对，这样她又不想进去了。对，她完全不想要喊我前辈。谢谢 Steven 送的星耀女神会员票，原本还在犹豫，现在放弃了，因为根本不想喊姐姐当前辈。没错哦，没错，三期生应该会有比你小的成员了吧？我觉得会耶。欸，但是不一定，看有没有可能就是我妹吧。但是她也没想好要不要报名，超多人希望她报名，但是也不确定她想不想报名。晨晨常常送妹妹礼物吗？我有常常送你礼物吗？
你要用讲的。有。他其实刚刚是摇头，然后我说我就要用讲，他要说有，非常的敷衍。OK。我也不知道我有没有送他礼物哎、欸。我上次送你礼物是送什么？哦，那个巧克力吸管是不是？嗯。大家知道那个巧克力吸管吗？就是吸管里面有巧克力，然后插到牛奶里就是巧克力牛奶。那个很便宜，在宝雅卖只要25块，超便宜哦。其他三齐声叫晨晨前辈晨晨融化，妹妹叫晨晨前辈晨晨翻白眼。哦、oh, ，bingo。Hello， 季风亮。午安，午安。谢谢灰仔送的爆竹。妹妹有送过礼物给姐姐吗？有。什么？忘记了。我也忘了，就是没有送。有。你帮他抱了吧？不行，我帮他抱他会生气。有可能不会。陈妹感觉上了，感觉之后练习应该会有有趣的化学变化。什么化学变化？先抱再说，很会做效果，有很多口味。对，我有看到草莓的，我有看到草莓的，但是我没有买草莓，因为我只喜欢喝巧克力。这句有好有力，感觉得出陈妹的不满。晨晨好正，谢谢。就是气氛应该会很不一样，晨晨就可以教他穿超高的高跟鞋。我好像本来就会穿。他说他本来就会穿，而且祖祖都教我膝盖伸直。对，他说用那个穿高跟鞋的时候膝盖要伸直。这样晨晨会不会跟栗子一样是妹控？栗子是妹控吗？我喜欢蓝莓的，现在还有吗？我上次只有看到巧克力跟草莓。这个连假刚好遇到久违的太阳，真的不出门对不起自己。对，所以要出门。姐姐最喜欢的礼物是什么？问妹妹，姐姐最喜欢的礼物是什么？我想想。她想想，好，等她。更没在想，没关系。午安，午安。栗子只是喜欢别人的妹妹，不喜欢自己的妹妹，这样子。看来妹妹不知道，我也觉得还不知道。晨晨超可爱，谢谢。最好的礼物，现金。也是可以，红包，谢谢。今天睡醒有晨光，刚好看晨光少女。但是我现在这边没办法照到太阳。我觉得我有点小感冒，但是没有很严重，就是一直流鼻水。妹妹最喜欢的礼物问姐姐，蜡笔小新，看我答得出来。你怎么知道？废话，谁不知道？但是你就是不知道我喜欢礼物。你喜欢巧克力？不是。我想想。送我巧克力不会开心。我想想。谢谢阿葵送的浪漫玫瑰。想超久，没关系。Hello， 晨晨有彻底了解妹妹哦。对，妹妹没有彻底了解姐姐，但是没有关系。他长大就知道了。多喝水，注意保暖。晨晨对妹妹好像是单恋，我才没有喜欢她嘞。只是你们两位玩默契大考验，应该会输很惨。对，
我们说不不，我们说不定都比妹妹了解你。应该是。那我来问大家，我最喜欢的礼物是什么？快点，三二一，回答。绝对不可能的啦。午安。谢谢吉米周送的带你去流浪烧肉，好，烧肉喜欢。Ricky 成功，烧肉喜欢。我也成功。你没有成功，你没有说喜我喜欢什么礼物。食物也可以，杨过成功，现金也可以回回成功。其实送什么我都蛮开心的。送什么其实我都蛮开心。午安哦，午安。最喜欢枫叶，巧克力不是食物，但是我不想要只收到巧克力，就是这样给你，不行。今天很美，原来是画包装的蠢蠢呀。富冈义勇，我最喜欢的《鬼灭之刃》是善意，爱爆的那种。我连铅笔盒都是善意耶。好奇问：晨晨在成员面前会有威严吗？威严，应该是不会，就是在成员面前就是比较吵。谢谢 Ricky 送的早安宝宝。五条悟不喜欢吗？姐姐最喜欢的活动是什么？问妹妹。我最喜欢的活动是什么？你最喜欢的？杨过问的。我吗？我。他叫我问你，毕业旅行啊，还有嘞，校外教学啊，我不喜欢校外教学，为什么？很无聊。小学的校外教学，老师都带我们去十三行博物馆，这是什么东西啦？那我最喜欢出去哪里？西门町。不是。你最爱去西门町？不是。不是毕业旅行，不是校外教学，格树露营，格树露营还没去过，不是，算了，画展，你不要在那边装文青啊！真的，再给我装文青，真的啦！我们也是去十三行博物馆，没想到你们也是去那边，而且我们是国小的，每一年都是去十三行博物馆哦。会不会有点太夸张？文青妹妹，有，现在还有格树露营。我四月底要去。妹妹好像不成功当妹妹。四月底要去。校外教学不是都去游乐园吗？其实没有，都是去那些参加什么博物馆，重点是还要学什么学习单，
去玩就玩，写什么学习单啦？认真想哭。姐姐，我想出去。对啊，写心得。东西。嗯。我想出去拿化妆，我想化妆。但是我们等下要去练舞，所以才要化妆啊。好，化一点点就好喽，因为不会脱口罩。嗯。你可以戴帽子、戴口罩啊。我记得以前都是动物园、博物馆、游乐园。我只去我户外教学没有去过游乐园欸，我都只是去博物馆。为什么要去那种地方？还有红树林。好好哦，剑湖山很好玩哎，但是我们没有去，我们户外教学就是去十三行博物馆，或是什么博物馆，或是去中正纪念堂，不知道去那里干嘛，参观吗？当观光客，水族馆也没去，就是去那些无聊的地方，就是也没有玩到，还要写学习单，我也不知道要写什么。觉得上课还比较好，不用写学习单这样子。但是这次的高中毕业不是毕业旅行，是校外教学，我也有去。我们是去哪里啊？反正也是，我们是去早教看早教欸。这次的高中就是上学期看早教。那天超冷，我记得那天是10月19号，超冷。对，是桃园。这其实也是没有到很好玩，就是早教，看早教，还要写1000字的学习单，我也不知道要写什么。然后我国中没有毕业旅行，因为疫情的关系。然后我国小也没有毕业旅行，因为国小那时候刚好毕业旅行的时候，在那个时候是 TPE 的拍摄，所以我国中跟高中，我国小跟国中都没有毕业旅行，是不是很惨？国小都没有欸，我那时候国小就是请毕业旅行，然后去参加 TPE 的活动，不是甄选，那时候不是甄选，好像是要跟谁合作的一个东西，有点忘记，好像是去学校拍一个东西，就是校园的那种感觉，青春的那种感觉。所以我国小跟国中都没有毕业旅行，超惨。所以我很期待高中的，如果高中还是没有呢，那就代表说我这个人就是老天爷不让我去所有的毕业旅行，但是没关系，高中的话目前状况毕旅也好，但是高中是高二毕旅，所以再看看。可不可以成功？你在播那个音乐？可不可以成功毕业旅行？就看高中跟可爱团出去，但是要约到那些时间很难，很难约那些时间。现在真的很不容易，疫情很烦。高三毕旅，但是高三不是要学车。真的不用打我耶，
看咯，晨晨的朋友比妹妹多吗？没有吧。我觉得我比较多耶，因为我上高中可能比较多人。晨晨会想去哪里避旅？我觉得可以去外面住，就是都很开心啊，就是希望可以去游乐园之类的。我就是高三避旅，结果疫情就一直延，超衰。我也是，我国中也是没有避旅到。晨晨的朋友比妹妹多吗？对，因为他才国一，国一朋友是要多到哪里去？但他在学校现在也是蛮红，我妹。你在笑什么？就是。红到老师都全部老师都知道你，他们都觉得我很可爱。不是，就是你很不乖，在那边，很乖，在那边。哪种红？就是比较不乖的那种红。哪有？很多老师都很喜欢我，好不好？晨晨有住过其他成员家吗？没有，都是成员住我家。原来是皮到红，对。该不会延到大学二年级才去高中避旅，应该就会直接取消了啦。妹妹不喜欢交朋友吗？她喜欢啊。我很开放。她说她很开放，自己讲。午安，午安。晚安。你说晚安。春酒好吃吗？我觉得今年的菜跟去年的菜都其实差不多，就是都很好吃。春酒怎么可能不好吃？吃超饱。所以春酒是什么？只能喜欢交朋友嘛，蛮喜欢的，就是我是不会尴尬的那种人，就是怎么样都可以嗨起来的那种。春酒是什么？春酒就是类似尾牙，就是全公司的人一起吃饭。嗯。是有喜欢音乐、好言娱乐之类一起吃饭。晨晨有看到阿潘吃香菜吗？我没有，我不是跟阿潘同一桌哎，我们是可爱团一桌，加果果加齐慧加一个姐姐，经纪人姐姐。还好晨晨没像阿潘被迫喂不喜欢的香菜，我也不喜欢吃香菜。姐姐跟妹妹常常约会吗？我跟她不叫约会，就是去拍照。那妹妹吃香菜吗？她也不吃吧。你吃香菜吗？可以回答吗？香菜先不要吧。她说先不要。吃香菜会长高？骗人，不可能。在家约会，现在就在约会。小慧不就是去加阿潘的那个小？因为我们这桌是只有我们可爱团，还有果果跟齐慧，所以我们就在玩游戏。然后我们是玩游戏嘛，但是小慧就不跟我们玩游戏，她就直接跑到隔壁桌 SSKR 那一桌。SSKR 那桌还有阿潘跟布丁，还有谁？雅恩。
所以小慧可能是那个时候我们在玩游戏的时候，他就去架阿潘吃香菜。对，小慧是夹菜，然后去别桌玩这样子，找面面玩这样子。成人看咒术回战吗？我看过，只是没有兴趣继续看了。我好像只有看第一二集吧，但是我忘记了好久之前看。很多人跟我推荐这部动漫，但是我还是最喜欢鬼灭，很可爱。晨晨跟其他成员喜欢出去逛逛吗？很喜欢，乱买东西。那这样子好了，我每天走几步，我就拍给你们看。如果我记得拍的话，我就讲今天走了几步几步。我昨天走了10000多步，但是我忘记拍了。没关系，今天开始拍给你们看。我今天走几步，要一天比一天多步。而且我昨天10000多步是因为我膝盖受伤，所以不能跑步，所以我昨天好像有跑步。有，你还拉我一起跑，因为我在上课，然后你突然看到我。对对对。我在量身高体重。那也只有一些下。但昨天跑了两圈。对，膝盖有点痛。但是还好。对，膝盖快好。膝盖快好。谢谢流浪兔送的闪光星星。谢谢 Ricky 送的爱的烟火。晨晨最久的逛街是几个小时？2-3个小时吧。快好了，不要马上做激烈运动哦。OK。午安，午安。午安，午安。我要留长发了，我每次都是冬天剪短发，夏天留长发。你应该相反过来吧？对，但是不知道，我就是这样。头发不等人，不等人就变长了。谢谢莱库瓦送的薰衣草。正常是反的，对。陈晨章发更像公主，陈晨公主。Hello 陈晨 ，Hello 草莓酱。夏天不会太热，其实我觉得会，但夏天就绑马尾就好。
我很想学那个包包头，但我就是不会，我不会。祖祖应该会，其实有很多人教我，只是我还是学不会。妹妹的房子大吗？妹妹没有房子，妹妹只有房间。你房间大吗？她说大。包包头吗？我觉得晨晨应该很适合。我不会吧，包包头。而且我现在是头发太短，所以没办法绑包包头。一个包。等我。等我头发变长，再绑包包头。姐姐跟妹妹同一个房间吗？没有，不同。来听 Room 吗？
妹妹会，妹妹不喜欢聊天吗？我快睡着了。她说她快睡着了。好的。可能是因为她昨天比较晚睡觉。谢谢福福猫送的一封信。我觉得你就先睡。对。晨晨把冰冰的手伸进妹妹的衣服，她就醒来了。但我的手现在是温的。这是我们收操的音乐，老师收操都放这首音乐。那就用脚吧。好的，不行，他会打我，他会打我的脚。晨晨会弹吉他吗？不会，但是我有学，我音乐课都是老师都教我们吉他，我们是学基本的那种，所以是基本功会，但是还不会弹一首歌之类的。我喜欢电吉他，我觉得很帅。我是国三音乐老师教我们吉他，高一也是音乐老师教我们吉他。杰心弹吉他很厉害，我知道杰心唱歌更厉害。可以找阿丽教你。阿丽好像去年的时候说，我们一起去学吉他。Stay with me， 喜欢这首歌。阿丽姐姐唱歌很厉害，对，她是我妈妈，她叫阿丽妈妈。晨晨跳舞很厉害，没有，是麻油跟易宇，他们跳舞才厉害。
晨晨跳舞的时候，粉丝都开始疯了。粉丝哪有疯？粉丝是帮忙喊扣。好了，大家，我今天会，希望我今天拍得出好看的照片，不然我真的没有照片，好吗？我会加油，加油拍出好看的照片。好像粉丝已经疯了，还没。我们差不多来念。棒棒棒，可能是照片，或可能是抖音，我也不确定，就是哪一个好看，我就发给你们看。然后我每天会发这个，其实我走几步，如果我忘记发，大家要提醒我。提醒我说晨晨今天该走路咯之类，这么快要关播，对，因为我等一下还要去跳舞。来念咯，第十名 Leku 啊，拍手。第九名晴湖，拍手。第八名笑笑，拍手。第七名灰仔，拍手。第六名朱里安，拍手。第六名不是第六名，第五名，等等，需要用个音乐。第五名是 Ricky， 拍手。第四名是 Yan， 拍手。第三名是傅伟，拍手。第二名是福福猫，拍手。第一名是吉米周，拍手。好的，大家栗子说我真的会念榜咯，两个小时以后才念榜，对，他就是这样。好啦，晚，不是晚，就是拜拜。祖祖现在都学你，学我什么？拜拜，下次见面是。我也不知道下次见面什么时候，可能是。拜拜，我会提醒你们下一次的直播。拜拜。跟大家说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